那么这里呢，我们来做个实验哦，跑一跑程式，然后让大家希望可以对大家让这个对我们这些估计啊有更精确的这个理解，好，或者是更具体的理解吧。那我们的例子呢，就用我们这个影片里这个例子哈，就是我们首先呢抽样啊，抽出来了这个一堆 X， 这堆呢就是某些人的成绩吧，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我们有九个数字，然后呢我们也设个 alpha， 比如说我们设个 0.05 好了，那我们可以先稍微欣赏一下我们的样本平均数。OK， 我们的样本标准差，这些东西呢，明显的是可以算的，就是把九个数字丢进去 mean 这种函数啊，或者是 standard deviation 这种函数啊，这里是没问题的。我们这个语言 R 的 SD， 好，它预设就是用样本平均数的公式，也就是说它就除以 n 减一。好，如果你真的需要 population 的 standard deviation 的话，你就得要自己这个咋把它除以 n 减一，然后再乘以 n 啦、啊。哦，这种事情是可以做的。对，然后我们今天来看看我们想要干什么。我们根据这九个数字，我们想要算出一个 confidence interval， 对吧？那 confidence interval 要怎么算呢？如我们在影片里所说的，我们基本上也就几个步骤，就是我们呢就是要算三个量。我们要算的第一个量是 sample mean 嘛，我们刚刚已经算过了 ，OK。第二个量是我们的一个 multiplier， 它的长相很像 standard deviation 除以根号 n 这样子。那只不过呢，我们今天如果有 population 的 standard deviation， 我们在这里就用 population standard deviation sigma 当分子。那但是我们没有的话，就用 sample standard deviation 来替代。所以这里呢，就是用 sample standard deviation 当分子。好，那下面呢是 square root of n， 好，那这个 n 就是样本数嘛，所以我们这里就用 length of x， 就是看 x 这个 vector 有几个东西啦。那最后一个齁，是我们这个往左右张开几个标准差的那个概念齁，就是张开多远。那这个东西呢，在我们现在因为 unknown population variance， 所以我们要用这个 t 函数齁， t 分布。那 t 分布这个东西呢，就是说我们有这个一个 t distribution， 然后我们要从左右张开。那左右呢，这个 tail probability 各是剩下二分之 alpha 嘛。所以我们在 t 函数里面，我们是指定我们 tail probability 二分之 alpha， 然后呢，我们的第二个参数是 t distribution 的参数，好，就像你 normal 你在这里要指定 mu 跟 sigma 一样 ，t distribution 这里要指定 n 减一，就是自由度。所以呢，这两个函数都有了以后 ，qt 这个函数就是指定 probability 给你 cut off。好，而这个语言的话呢，就是每一种分布它都有 p q d r 这几个函数当开头。如果这里是 p t 的话呢，那就是给定 cut off 求 tail probability。q t 的话呢，就是给定 probability tail probability 找 cut off 这样子。好，所以这些东西可以算一下。比如说这个好了 ，q t 这位仁兄，你去算它的值-2.3， 就表示你要从 mean 往左-2.3。然后去乘上-2.3 倍的这个 multiplier， 好，是这个意思。那你可以随意的试一下，比如说我把 alpha 调大一点好了， alpha 刚刚是 0.05 嘛，如果我调成 0.1 的话会怎么样？ alpha 变大表示 tail probability 要变大，你这个 cutoff 要往右边缩才行， OK。 所以呢，我们来看看这个 cutoff 是不是真的会往右边缩，对吧？好，从-2.3 变成-1.8 了。好，那比如说我们的自由度呢，自由度这个东西大家都知道， T 的自由度越高、哦、这个样本数越多， T distribution 会越集中。所以这里如果不要是这个不要是9好了，如果我们是90之类的，那我们都会变得很集中嘛。如果东西变得很集中的话，那你要切 5%， 你的 cutoff 基本上也会往中间靠， OK。 所以你们也试一下，我们这样子的话，你的 cutoff 会变成-1.9， 就不用到-2.3。好，所以这个大家看一下影片里的图的话呢，应该是可以接受的。好，那我们把东西都变回来了，那我们现在呢就直接跑这程式嘛。好，那我们重来一次啊。好，欸，我们把它弄回来好了。好，这样子 ，OK。所以呢，我们这里是有个 qt， 然后我们这里有个乘法。好，这样。好，那我们这样子跑的话呢，就得到了 lower， 再跑一个得到 upper。Lower 跟 Upper 唯一的差别在哪里？我呢 ，Lower 的话是从左边数二分之 Alpha 这么多的几率 ，Upper 的话呢是从左边数一减二分之 Alpha， 因为我们 QT 预设是 Left Tail Probability， 两个都有了以后呢，跑出来看一下，
62.77 84.78 84.78 84.78 好，我们这个 lower upper， 我们这个 confidence interval 就是这么算出来的。OK。